说恶有恶报哦，我相信他很快就会得到他的报应。新北市议员李婉玉大动肝火，因为网红馆长陈之汉为了直播合作，居然对他爆出口。选民就是人家美啊，这些人就是选民，这些人就是这叫民主嘛，很差劲，很烂，板桥人。哦，这是板桥的议员的水准。他很红，但我也没有比他不红啊。我也很欢迎他来上我的直播，就是一天到晚一直在口出脏话的节目，而在那边去骂其他的人，没有意义。两人隔空交火导火线，就是因为两人原本在谈直播合作，但都还没定案，平面媒体就抢先报道李婉玉被拒绝了，让李婉玉质疑馆长团队走漏消息，让他被消费，气得呛虾，很差劲，很烂。小雨被骂，我当老板的一定要帮他出头，这是觉得很北蓝留言，然后就一直谩骂我，然后什么一下子叫我说什么是酒桶啊，可是你伤害到来帮忙我的人，我是不会放过你。强调不会轻易罢休，因为事件一曝光，李婉玉的脸书立刻被大批网友灌爆，不是骂她发酒疯，就是说她没水准。但见过大风大浪的李婉玉也不是省油的灯。管粉他们的层次在哪里？奉劝大家真的是要去多看点书，厘清事实是什么，知道明辨是非的能力。争议不断的网络红人飙出口，杠上一向呛辣的政坛美女馆长和李婉玉，虽然同框破局，演变成隔空交火，依旧超有话题性。三立新闻王大峰、周凯新北市报道。